OpenAI 的转录工具产生幻觉，但医院仍在使用。文章来自 Wired。周六，美联社调查报道称 ，OpenAI 的 Whisper 转录工具在医疗和商业环境中创造了虚构的文本。尽管有警告不建议在这些领域使用，美联社采访了12多位软件工程师、开发人员和研究人员。他们发现该模型经常创造出说话者从未说过的话。这种现象在 AI 领域通常被称为虚构或幻觉。2022年发布时 ，OpenAI 声称 Whisper 在音频转录的准确性上接近人类级别的稳健性。然而，一位密歇根大学的研究人员告诉美联社 ，Whisper 在检查的公共会议记录中制造了80%的错误文本。另一位开发者声称，在他测试的26000个转录样本中，几乎每一个都有虚构的内容。这些虚构文本在医疗环境中带来了特别的风险。尽管 OpenAI 警告不要在高风险领域使用 Whisper， 但美联社报道称，已有超过3万名医疗工作者使用基于 Whisper 的工具来转录患者就诊记录。明尼苏达州的曼凯托诊所和洛杉矶儿童医院等40个医疗系统正在使用医疗科技公司 Nabla 提供的 Whisper 驱动的 AI 副驾驶服务。该服务经过调整，专门处理医疗术语。Nabla 承认 Whisper 可能会虚构内容，但据称它会出于数据安全原因删除原始音频记录。这可能导致额外的问题，因为医生无法通过原材料核实准确性。对于聋人患者来说，错误的转录可能影响很大，因为他们无法判断医疗转录音频是否准确。Whisper 可能带来的问题不仅限于医疗领域。康奈尔大学和弗吉尼亚大学的研究人员研究了数千个音频样本，发现 Whisper 会在中性言论中加入虚构的暴力内容和种族评论。他们发现 1% 的样本包括完全虚构的短语或句子。这些内容在原始音频中根本不存在，而其中 38% 的样本包括明确的危害，如传播暴力、制造不准确的关联或暗示虚假权威。美联社援引的研究案例中，某次发言人描述了另外2个女孩和一位女士。Whisper 加入了虚构的文本，指明他们是黑人。OpenAI 的一位发言人告诉美联社，公司对研究人员的发现表示赞赏，并且正在积极研究如何减少虚构内容，并将反馈融入模型更新中。Whisper 为何虚构内容？ Whisper 不适合用于高风险领域的关键原因是它有时会虚构或合理的捏造不准确的输出。美联社的报道称，研究人员不确定为何 Whisper 和类似工具会产生幻觉，但这并不准确。我们确切知道为什么像 Whisper 这样的基于 Transformer 的 AI 模型会这样表现。Whisper 基于一种技术，旨在预测在用户提供的 token 序列之后，最有可能出现的下一个 token 数据块。在 ChatGPT 的情况下，输入的 tokens 是文本提示，而在 Whisper 的情况下，输入的是经过标记化的音频数据。Whisper 的转录输出是对最有可能出现内容的预测，而不是最准确的内容。基于 Transformer 的输出的准确性通常与训练数据中相关准确信息的存在成正比，但不能保证准确性。如果 Whisper 的神经网络中没有足够的上下文信息来准确预测如何转录某段音频，它就会依赖于它从训练数据中学习到的有关声音和单词之间关系的知识。根据 OpenAI 2022年的描述， Whisper 从网络收集的68万小时多语言和多任务监督数据中学习了这些统计关系。但我们现在对这些数据来源有了更多了解。鉴于 Whisper 在输入为静音或杂音时，通常会生成如感谢观看、请点赞和订阅或在下方评论之类的内容，很可能 OpenAI 在训练 Whisper 时使用了从 YouTube 视频中抓取的带有字幕的音频数据。研究人员需要带有现有字幕的音频来训练模型。在 AI 模型中，还有一种叫做过拟合的现象，即在训练数据中更频繁出现的信息，在本案例中为音频转录中的文本更有可能在输出中重复。在 Whisper 处理医疗记录中质量较差的音频时， AI 模型会生成神经网络预测的最可能输出，即使该输出是错误的。而对于任何给定的 YouTube 视频，由于很多人会说这些话，感谢观看变成了最有可能的输出。在其他情况下， Whisper 似乎会根据对话的上下文来填补接下来应该出现的内容。这可能会导致问题，因为它的训练数据中可能包括种族主义评论或不准确的医学信息。例如，如果训练数据中很多例子出现了黑人罪犯犯罪的说法，那么当 Whisper 遇到杂音音频犯罪的罪犯这一音频样本时，它就更有可能填充转录内容为黑人。在 Whisper 的原始模型卡片中， OpenAI 的研究人员就描述了这一现象。
由于模型在使用大规模噪声数据的弱监督方式下训练，预测结果中可能包含实际音频输入中并未说出的文本及幻觉。我们假设这是因为，鉴于它们对语言的普遍知识，模型试图在转录音频的同时预测下一个词。从某种意义上来说 ，Whisper 知道所说内容的某些信息，并且会跟踪对话的上下文。这可能导致像 Whisper 错误地将2个女性标识为黑人，尽管这些信息并未出现在原始音频中的问题。理论上，使用第二个 AI 模型来识别 Whisper 模型可能虚构的混淆音频区域，并标记转录内容，可以减少这种错误情况的发生，以便人类可以稍后手动检查这些实例的准确性。显然 ，OpenAI 建议不要在高风险领域如关键医疗记录中使用 Whisper 是一个正确的决定。但医疗公司总是受到降低成本的驱动，使用看似足够好的 AI 工具。正如我们看到的 Epic Systems 在医疗记录中使用 GPT-4，United Health 在保险决策中使用有缺陷的 AI 模型，完全可能已经有人因 AI 错误而遭受负面后果。解决这些问题可能需要对医疗领域使用的 AI 工具进行某种形式的监管和认证。